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欢花鸟虫鸣的老魏。今天呢，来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平时用的这个蚊香，它在给鸟除虫的过程中，会有什么样的作用？那么我们知道给鸟除虫，那么除了我们经常给鸟洗澡之外，那么前面我们也讲过，可以用药给它这个喷洒、洗澡，或者是饮用，当然这个药要比较安全一些啊，安全用药。那么除了那些方法之后呢，今天我们就来讲这个蚊香，在给鸟除虫怎么给它使用。这是我们经常用到的这个蚊香啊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蚊香呢掰成小块，一小块一小块，然后呢给它碾碎，碾成粉末状，你比如说这里我有这个，碾好的这个粉末状的这个蚊香粉，这样碾成这样的粉末状的。那么我们把这个粉末呢，给它放到哪里呢？鸟窝。我们给鸟挂上这个鸟窝的时候，我们把它给它倒到这个窝里去。然后呢，在这个窝里给它晃一晃，让它就说是均匀的这个洒落到这个草窝里面，各个部分都能够有，那么这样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鸟窝给它挂到这个鸟笼上，就说是你在给这个鸟挂窝之前呢，先把这个蚊香的粉末给它撒进这个鸟窝里面，这是一种那么还有就是我们当这个鸟繁殖小鸟之后呢，这个小鸟出窝了，我们要给它清理这个窝，把这个窝清理干净之后呢，然后呢也可以再给它撒上这个蚊香的粉末。那么你撒进去之后，这个虫子一般就不敢进到这里面来了。那么当这个鸟进窝之后，它如果它身上有虫子，那么它在这个窝里趴上，那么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因为可能身上会沾到这个蚊香的这个粉末，这个虫呢也会被它熏跑啊。这个鸟身的虫子如果沾到了闻到了这个蚊香的这个味道，它就会被杀死或者是赶跑。这就说是在预防和治疗的过程中，它都有用处。如果你的鸟你发现在这个鸟产卵之后，或者说是出了小鸟，这个小鸟身上如果有虫子，那么你也可以用这种方法啊，给窝里先把小鸟拿出来，然后呢窝里给它撒上一些蚊香的粉末，然后再把小鸟放进去，这个虫子呢就不敢再到这个鸟身上来。这是我们这个非常好用也非常安全啊，因为这个蚊香的粉末一撒在这里面，它跟鸟是吃不到的，所以呢对鸟来说是非常安全的。这是我们这个蚊香粉在这个除虫过程中，在给鸟除虫过程中它的这个作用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